我是一个没有过去和未来的人，如果在这个世界上消失，没有人会发现。如果消失了，至少我会发现。混沌中的阴霾，拿着。这什么东西啊？保命的东西。潦草而隐晦的交换，那生死的色彩，不惧灵魂变成身畔黑暗的离人，不惧罪恶的地带，将谜底解开。咱们走到这一步了，不管你的秘密埋得多深，我们一定会陪你找到真相的。